是河北的一位朋友，看了我们做牛气充电的视频，私信找到我，让我也给他定制一款霸气的牛气充电，摆放于公司。选用百年香樟木制作，牛气充电比喻的兴旺发达，蒸蒸日上，象征着自信、吃苦耐劳。我们一起看看制作过程和做出来的成品效果怎么样吧。有喜欢的也可以找我定制。